逃啊逃啊逃！你逃得过我的眼睛吗？哎，给我起来，别睡了啊！好肥呀！这2大朵，哇塞，还是肥呀、这个，哇，双胞胎，看起来非常不错哈，哇，哎呀哎呀呀，这个要是昨天捡到就很好，小胖子。2朵小胖子，爽歪歪的。今天我还是来的比较早的啊。3朵，目测有3朵啊。就是3朵了。它还在睡着呢。然后我们给它拿走。双胞胎呢，这还是弄断了，又是一大朵，看一下哇，这朵好，哇，2朵，还有1朵，哇，妈呀，太大了这朵，去，哇，3朵、4朵、5朵。哇！先捡这朵。漂亮。哎呀！我还有1朵小的小精品。哇，这朵快走了，你还藏着呢。肥，还有，你还睡着呢，该走了。哇，真的肥啊！好新鲜啊，这个。看看。白葱菌。走了，成为盘中餐。红帽的白葱菌，漂亮，好多呀，这个。哇，这朵肥。
5朵，漂亮。天马上亮了，来上一朵白葱油甘菌啊！好瘦啊！藏得挺严啊！小小双胞胎，看一下有几朵。啊，藏得太隐蔽了，它。哇，不错。看一下这朵肥不肥？美的，我操，有点大呀，看着。确实老掉了，但是还能吃。好大一朵。上面还有一朵，2小朵，漂亮，小精品。脚好长。还有一朵，2朵，这里，哇，1小朵，好难勾，妈的！我去，只有1朵。咦，我去，这么长吗？哇，真的好长啊！你看。好肥呀，这朵太漂亮了！哇，3朵，太好看了！漂亮，漂亮，看到没？这还有一朵，哇，肥！这朵小精品，这个呢有点大，不过呢还好着它。哎，掉了，这个也太大了，我去！哇，3朵，哇，这朵好。哇，真的好大！我操，1公斤啊！
妈的，太重了，真的太大了。出来，精品货，是有一点点失望。哇，这朵藏了冥币，但是还是逃不过我的眼睛。只在看到了。又是一朵小精品。啊，又是一朵精品货。哇，扣不动。啊，对，嘴里面全是头。来来来，出来，别躲了。啊，哇，这朵肥，出来出来出来，躲了2朵，原来没了，是2朵。咦，没了。哇，啊，肥，还有一朵。哇，这个树叶，哎，漂亮，给你挖出来，哎，出来，出来，是不是这个？给我出来！3朵，这不就出来了吗？菌子这么简单？操！2大朵，3大朵，哇！真是的，哎，妈的，这都要啊，1大朵，我勒个操！2大朵，3大朵。跑啊跑啊跑！